在古代到后面还有一区的麻豆到下营之间啊，麻豆武王庙北边几公里处哦，还有这个鱼温，这养鸭的温啊，跟古代鱼温，这鱼温改变了，改成了，那古代那个到红内海，到红内海所在地，那麻豆港北边，中营毛港尾北在北边，铁线新营铁线桥港在北边，盐水月津港。清朝时代，一湖二路三艋甲四月津，月津港六盐水。